飞机上男友的白月光为了透气，竟然用高跟鞋在窗户上凿个洞，全机乘客瞬间被卷入失压和缺氧的死亡漩涡。身为空姐的我拼死将所有人救了回来。飞机落地后，他却抓住我的手哭道：“我只是想要透透气，谁让这窗户这么不结实？”小小不是故意的，她只是个小姑娘，她不知道后果这么严重啊！我直接打断他，冷冷的警告道：“这是航空事故，你要想包庇它，你年度5星空乘的评选立马泡汤。”喂，报警！最终我报了警，林小小被判了10年，男友难过了几天后也释然了。之后他从机长晋升至总飞行师，我跟他结了婚。婚后的蜜月旅行，他亲自驾驶飞机，途中他却手动减压。小小只是想开窗透透气，你就害他被关10年。现在我就让你知道，透不了气是什么感觉！我攥着坏掉的氧气面罩，徒劳地张着嘴，在极致的痛苦和窒息中死去。我倒要看看这场高空闹剧，他们该如何收场。一睁开眼，耳边是熟悉的混乱和尖叫。前世林小小作死之后，哭着跑来求我帮忙。那天是中秋假期，我根本不上班，只是搭乘这趟航班去玩，但我还是不顾一切地冲了上去。我冒着生命危险将所有人救了回来，也正因为我的力挽狂澜，为他争取到了宽大处理，只要他后续表现良好，还有机会获得缓刑。偏偏他从小娇生惯养，受不了委屈，在看守所里还敢撒泼胡闹，最终把缓刑彻底做没了。你搞错了，我没有罪，我没有做过。现在我安稳地坐着，系好安全带，继续闭目养神。很快林小小就跌跌撞撞地冲了过来。沈姐，出事儿了，求求你快去看看吧。我缓缓睁开眼，我休假，可是这是你的航班，你的责任。可他却死死抓住我的胳膊，硬是把我拽到了头等舱。眼前一片狼藉，应急玻璃被破坏，刺骨的寒风卷着杂物在舱内飞舞，很多乘客都受伤昏迷了。高压空气把洞口撕成了大窟窿，几位同事用餐车堵住了，但显然撑不了多久。林小小，你疯了吗？这种事儿也能干得出来？仗着机长袒护你，天天就知道胡闹。这个窟窿堵不了多久，要没有别的办法，很快我们全飞机的人都得完蛋。氧气面罩纷纷掉落，机舱的紧急提示音不断的在回响，几位年轻的同事开始崩溃了。我们不会死吧？没事的，沈姐来了，她可是我们公司的技术王牌。上次国际航班发动机故障就是他指挥迫降成功的，他肯定有办法的。所有人的目光瞬间聚焦在我身上。我早就去找你了，你一直磨磨蹭蹭不肯来，就因为我跟明哥哥走得近了点儿，你就怀恨在心。就算你不喜欢，我也不能迁怒全飞机的人，让大家白白送命啊！一时间，所有人看向我的目光都变了。沈姐都什么时候了，你怎么还感情用事？对呀，人命关天啊！林小小见状，又拿出手机给众人看，上面是他刚偷拍我的视频，画面里我闭眼坐在座位上，对他的哭求无动于衷。沈姐，你也是空乘，我们的职责就是随时待命，生死关头你怎么能见死不救？你是不是仗着自己业务能力强，就不把别人放在眼里了？我忍无可忍，一把甩开他，他猝不及防后退一步，额头重重地撞在了旁边的行李架上。你脑子没毛病吧？今天是你的班，你的岗位出了事就该你负责。快看，是你为了透口气把全机的人都害惨了。你还有脸怪我？就算我存心报复，我也没胆子去破坏应急玻璃。林小小捂着被撞红的额头，脸色惨白如纸。生死关头你还斤斤计较干嘛？之前别的同事找你帮忙你都会帮，我找你就不帮你，就是嫉妒明哥哥对我好，所以公报私仇。他这副柔弱无助的样子，让周围几位乘客开始对我不满。我看你就是故意的，仗着资历深，在这摆架子呢。心思这么恶毒，见死不救，你配不上这身制服。
林小小，你简直是颠倒黑白！沈姐为了顶班3个月不休息，连轴转好不容易放假想歇一下，怎么了？平时让你多学点应急知识，你就偷懒耍滑，现在有什么资格在这里责怪沈姐？就是现在又不是他的上班时间，他没有这个义务。乘客们一听，又对着林小小埋怨，还有人怀疑他是否真是专业的空姐。他脸色发青，靠在一旁瑟瑟发抖。都闭嘴！小小，别怕，有我。小小只是个小姑娘，一时糊涂犯了错，你们是前辈，要多给她一点包容。陈默，我命令你，立刻想办法解决问题。我直接拿起一旁的电话，我现在是乘客身份，你无权命令我。说完，我朝玻璃内瞥了一眼，心头一紧，堵在那的餐车都快被吸掉，边上全是裂缝。虽然飞机也在以最大速度下降，但离地面还有很远。照这情况，最多再有10几分钟，气流就会把飞机彻底撕碎。重活一世，我想看这对狗男女自食恶果，但我和这满舱的乘客可不能给他们陪葬。我把通话模式开到公放，让所有人都听见。我有办法解决这次事故，但我有2个条件。原本嘈杂的机舱瞬间安静下来，所有人都目光灼灼地看着我。第一，你马上向塔台报告林小小犯的错，并承认自己因为私情包庇他，不配再当机长，自请无限期停飞并记入档案。第二，让林小小对所有人下跪道歉。陈默，你不要胡说八道，我们只是同事关系。再说你只是个乘务员，有什么资格对机手发号施令啊？还说没关系，一口一个小小，叫得那么亲热。原来是机长在包庇，为了一个女人，他想让我们所有人都陪葬吗？跪下，让你那个小情人给我们跪下道歉。林小小听了，脸色变了又变。明哥哥救我，他们要逼死我！几个同事急忙冲上去阻拦，飞行途中任何人都严禁闯入驾驶舱，这是铁律，尤其是在危急情况下。乘务长气得直骂：你这个疯子，干扰驾驶舱会坠毁的！广播里却传来陈明的声音，让他进来都别拦着。我是机长，这里我说了算。明哥哥，我就知道你最好了，你一定会保护我的！别喊了，快抓住扶手！这让濒临崩溃的乘客们都气笑了。疯了，真是疯了！一个敢捅窗户，一个敢开舱门，两个疯子。机长带头违规，我们还能活着落地吗？我站在一旁，也觉得荒谬至极。应对高空事故，首要任务是紧急下降，再就是确保驾驶舱不受干扰。可他这个机长为了私情，连最基本的职业操守都忘了。这时餐车那边发出了刺耳的摩擦声，他已经开始变形撕裂，所有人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。乘务长脸色惨白，大声嘶喊道：机长没时间了，我请求强制撤离前舱所有人员，这是最极端的方案，一旦提出便宣告着危机已到了最后关头。可陈明却不紧不慢地说，先让小小进来再说，我不能让他有危险。林小小一听，又对着广播撒娇道：明哥哥，你直接开门吗？几个男乘客一听再也忍不住了，他们猛地冲了上来，一把抓住他的头发，将他拽倒在地。贱人还在这里发骚，我们都要被你害死了，你居然还在这打情骂俏，想进驾驶舱，老子直接把你从那个洞扔出去，让你下去透透气。咒骂声和拉扯声混作一团，场面瞬间失控。很快他的衣服就被撕破了，整个人披头散发，狼狈不堪。扑通一声，他重重地跪在了地上，冲着所有人磕头哭喊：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害了大家。陈明满是疼惜的声音瞬间传来：小小，你没事吧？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我警告你们，这是犯罪，这无疑是火上浇油。乘客们大骂道：到现在还护着他，你这个机长是怎么当的？你要不按沈姐说的做，我们现在就把他扔出去，反正我们也要死了，还怕什么犯罪？临死前先送他上路。广播那头陷入了沉默，只听得到他粗重的喘息声。我能想象他脸色铁青，拳头紧握的样子。没过几秒，他挫败不甘的声音就传来：好，沈默，我按你说的做，你赶快想办法。说着他就立刻向塔台发出了报告。在听到确认接收的提示音后，我长舒一口气，至少这一世他没有机会再来害我了。我赶紧开始着手处理危机。所有人听我指挥，把所有能用的毛毯、枕头、
靠垫都给我拿过来，用行李袋和皮带绑在一起，做成一个临时的填充物。快！我们只有不到10分钟，我边说边点开了手表上的计时器，同事们也立刻行动起来，争分夺秒的时刻。林小小却还在对着广播哭哭啼啼：“明哥哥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，是我拖累你了。”陈明立刻心疼地安慰他：“傻瓜，这怎么能怪你呢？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别自责。”林小小哭得更凶了，抽噎着说：“我不干了，我再也不想当空姐了，这个工作太可怕了。”陈明的声音再次响起：“小小，别哭了，我给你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，你去帮沈墨，我相信你。”乘务长立刻就反对道：“现在不是让他补过的时候，他只会添乱。”闭嘴！陈明呵斥道。审批流程走完之前，我还是机长，这里我说了算。小小需要重新建立自信心，这次危机就是他最好的锻炼机会。我简直要被他气笑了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他还想着给他那小情人搞什么实战演练，拿全飞机几百条人命给他当陪练吗？林小小擦干眼泪，踉踉跄跄地跑到我身边：“沈姐，我来帮你，你教教我该怎么做。”我头也不抬，伸手在座椅下方寻找皮带，站远点，别碍事。可他就像没听见一样，在我身边绕来绕去，不时踩我一脚，甚至还想绊倒我。我不想搭理他，他却不依不饶：“沈姐，你是不是嫌我笨呀？让我帮你吧。”啊！说着他就突然整个人倒向我，手肘用力撞在我后背上，一股钻心的疼痛让我倒抽一口冷气。“对不起，沈姐，我不小心滑倒了。”我强忍着剧痛甩开了他，额角渗出冷汗。拳击人的性命都悬于一线，我没有空跟他计较。林小小见状，眼中闪过一丝不甘。这时同事们递来一捆绑好的毛毯，他立刻接了过来，然后又装作手滑，让那捆毛毯直接朝着窟窿缝隙飞了过去，眼看要被吸出舱外。“滚开！”我厉声喝道。一把将他推开，然后抓住了毛毯。这一来一回就耽误了好多时间。我看了一眼手表，只剩不到5分钟了。同事们见状纷纷怒斥：“林小小，你别在这添乱了，求你到后面坐着去吧。”林小小被众人指责，委屈地哭了起来，又朝着广播喊：“明哥哥，他们都欺负我。”陈明的指责声立刻传来：“沈墨，让你带带小小，是给你机会弥补你自己失去过孩子，就见不得小小这样天真活泼的女孩吗？”这话像淬毒的匕首，精准刺入我的旧伤。我曾经为他流过产，当时他陪我熬过很多绝望的日夜，一遍遍地说有你就够了。如今他却为了另一个女人，在这么多人面前将我最私密的伤疤揭开。我强压下心口的剧痛，现在不是崩溃的时候。我转身指挥大家把刚捆好的填充物推向玻璃，这是最关键的一步，稍有不慎，大家都会被一起卷出去。时间还剩3分钟，我们顶着巨大的吸力，小心翼翼地推着他前进，眼看就要成功堵住了。林小小突然喊道：“你们这样不对，我在书上看过，应该先减压再堵门。”说着，他竟然冲向一旁的减压阀门。住手！我目眦欲裂，现在飞机内外压力差这么大，他一减压就会把我们都撕成碎片。我话音未落，他就拧动了阀门，我只感到一股巨力猛地将我向前一扯，填充物被瞬间吸了出去，连带我也一起被卷了出去。混乱中，我死死抓住了旁边的座椅，指甲瞬间翻裂，鲜血淋漓，我半个身子都被卷出了窗外，巨大的拉力几乎要将我的胳膊扯断，狂风像无数把冰冷的刀子割在我的身上，大家瞬间冲了上来，有的抱住我的腰，有的拉住我的腿，坚持住！在乘务长的嘶吼声中，他们合力猛地向后一拽，我终于被拽了回来。所有人都精疲力尽，他们看向被吓得瘫坐在地的林小小，她浑身抖得像筛糠，喃喃自语着：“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想帮忙，帮忙。”一位乘客挣扎着站起来：“你这是在杀人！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！现在不是算账的时候。”我强忍着胳膊脱臼的剧痛说道。窟窿还在，我的目光在机舱里飞快地扫视。完了，没时间了！有人看了眼我的手表，突然绝望地喊道。倒计时30秒，稳住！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我看向了墙上的氧气瓶，可以用它的瓶身卡住窟窿。20秒，不行，太危险了，可能会爆炸的。陈明一听慌了神，连忙在广播里说道：“15秒，管不了那么多了。”我大喊道。林小小又冲了上来，用力抱住我受伤的胳膊，哭喊着：“不行啊，沈姐，明哥哥说了会爆炸的，我不想死了。”我忍痛将他推开，却发现那个氧气瓶刚被他撞了一下，上面的压力阀竟然松了，正发出嘶嘶的漏气声。10秒，我怒不可遏地看向他，已经不知道该骂他什么了。他见我这样，反而开始挑衅：“你看我干嘛？我好心提醒你，你还不领情，现在责任都在你身上，你得保护我们的安全。”9秒，他见我依旧不理他，又靠近我耳边说道：“你生气也没用，明哥哥说了，他早就不爱你了，他要跟你分手，然后和我在一起。他说你的2边屁股上都有痣，恶心死了，不像我全身上下都白白净净的。”8秒，我没有功夫理会他，单手迅速把阀门拧紧。他见状更加用力地拉住我，嘴里尖叫着：“你疯了？你真想害死大家吗？”7秒，我用尽全身力气将他推给旁边的乘务长，对身后一名同事喊道：“快把氧气瓶堵上去！”6、5、4、
手表开始进行最后的读秒，如同死神的催命符。同事反应迅速，他抱起氧气瓶，飞速冲向了窟窿。3、2，砰的一声巨响，氧气瓶精准地堵住了窟窿。趁此机会，我和其他同事立刻用10几根行李带和皮带，将它死死地固定在了机舱壁上。呼啸的风声骤然停止，机舱内恢复了平静，危机暂时解除了。我瘫坐在地上，浑身都被汗水湿透。陈明的怒骂声从广播里传来：“沈墨，你这个疯子！”我累得连一根手指都不想动，不想理会他。乘客们惊魂未定，纷纷对我表示感谢。乘务长也赶紧过来查看我脱臼的胳膊，眼中满是后怕。这时，飞机突然有了一阵强烈的推背感，怎么回事？飞机不是应该下降吗？怎么往上飞了？乘客们再次陷入恐慌，再往上飞，一旦氧气瓶承受不住压力爆炸，我们就真的万劫不复了。陈明阴冷的声音再次从广播里响起：“沈墨，你是不是觉得你很了不起？你毁了我的前途，还敢欺负小小？今天我就要给你点教训。”随即他的声音变得更加疯狂：“你们听着，现在所有人的命都在我手上，想活命吗？很简单，你们现在上去，一人打断沈墨一根骨头。”再让他跪下给小小磕头道歉，否则大家就一起死吧！全机舱的人都愣住了，随即爆发出巨大的哗然。他疯了吗？我们报警，让塔台控制他，没用的，他现在掌握着所有人的命。林小小也走了起来，他脸上露出一抹恶毒的微笑。乘客们本就处在生死边缘，理智早已被恐惧吞噬，他们看我的眼神彻底变了。一个男人率先冲了上来，一把揪住我的衣领：“快给那个女孩道歉！”我浑身剧痛，根本无力反抗，瞬间就被几个人团团围住。给他点教训，说不定机长就心软了。对，让他给那个女孩下跪道歉。乘务长大喊道：“你们冷静点，沈姐刚救了大家啊，机长已经疯了，我们不能内讧啊！”可这些话在求生的欲望面前，根本没人理。林小小消沈地冲了上来，一把抓住我的头发，用力向后扯：“沈墨，你这个贱人，你不是能耐吗？你再能耐一个给我看看啊！给我跪下道歉！”他另一只手的手肘狠狠地撞向我受伤的胳膊。啊！我发出一声痛苦的闷哼，剧痛让我眼前一黑，差点晕过去。同事们想来拉开他，却被疯狂的乘客们死死拽住。林小小见我痛苦的样子，笑得更加畅快。他骑在我的身上，左右开弓地扇我的耳光：“打死你！我让你跟我抢明哥哥，让你害我被骂。”乘客们也一拥而上，对我拳打脚踢。广播里，陈明的声音又传来：“继续打。什么时候我满意了，什么时候飞机就开始下降。”我蜷缩在地上，感觉自己的骨头都要被踢碎了。没想到重活一世，依旧逃不过被害死的命运。我绝望地闭上了眼睛。就在这时，广播里突然传来一阵激烈的争斗声：“你是什么人？滚出去！”陈明惊怒交加地吼叫道。所有人都愣住了，惊疑不定地望向天花板上的广播喇叭。林小小也停下了扇我耳光的手，脸上满是错愕。广播里又传来几声闷响和陈明不甘的咆哮，但很快就弱了下去，最后归于沉寂。几秒钟后，那个男声再次响起：“大家不要怕，我叫陈正，我也是乘客，我之前是空军飞行员，驾驶舱现已由我控制，陈明已被制服，飞机很快会降落。”话音落下，所有人爆发出震天的欢呼声。我忍着浑身的剧痛，抬头看向驾驶舱的方向。陈明为了让林小小进去，打开了驾驶舱的门。之后在混乱中，他根本没有心思再去确认舱门是否锁死，这才给了陈正机会。乘务长和几位同事冲了过来，小心翼翼地将我扶起：“沈姐，你怎么样？你撑住啊！”而林小小则瘫坐在地，脸色惨白：“不可能的，明哥哥！”那些刚才还对我拳打脚踢的乘客，此刻脸上写满了羞愧。一个男的猛地转身，一脚将林小小踹翻在地：“都是你这个贱人，罪魁祸首是你！”其他人也都像疯了一样冲向林小小，对他拳打脚踢。林小小的惨叫声和求饶声响彻机舱，很快就有几个男乘客冲进了驾驶舱，将鼻青脸肿的陈明架了出来。他看到被打得遍体鳞伤的林小小，瞬间目眦欲裂：“小小，你怎么样了？你们这群混蛋！”随即他又恶狠狠地看向我：“沈墨，你这个毒妇，我一定要让你不得好死！”乘客们也被他这态度激怒了，死到临头了还敢嘴硬，必须给这对狗男女一点教训。此时，飞机在陈正的操控下已经下降到安全高度。一个乘客提议说道：“把他们两个吊在舱门外，让他们自己尝尝透透气是什么滋味。”大家纷纷拍手叫好，然后就一起用安全绳把他俩捆了结实，悬吊在了舱外。想让我们拉你们进来，就先给沈姐道歉，再大喊3声自己是贱人，不然你们就等着被冻成冰棍吧。林小小吓得魂飞魄散，语无伦次的尖叫着，陈明却还在破口大骂：“沈墨，你这个贱人，有种你就弄死我，你敢吗？你这个杀人犯！”广播里传来陈正的声音：“既然他这么不识好歹，那就让他冷静一下。”话音刚落，舱门附近的通风口突然被打开，加大了马力的冷风刮了出来，瞬间涌向他俩，冷风也灌进他们嘴里，他们开始不受控制的打战。
众人开始在打赌，看他俩谁先服输。没过1分钟，林小小就撑不住了，她涕泪横流的哭喊着：“对不起，沈姐，我错了，我是贱人，求求你放过我吧。”可是陈明依旧抬头瞪着我，不肯说一个字。众人见状，又搬来1箱红酒。妈的，还敢嘴硬！他们一边骂一边朝陈明泼去。红酒的甜味很快吸引了一群飞鸟过来啄食他们。我忽然想起，陈明曾说过，他小时候被邻居家的公鸡啄过，从此就留下了心理阴影，最怕的就是鸟类。果然，他紧绷的神经彻底断了。滚开，都滚开！他身体剧烈的扭动，一股黄色的液体顺着他的裤腿飘洒而下。我错了，文晴，我是贱人，我是畜生，求你让他们拉我上去，求你了。大家见状，这才满意的将他们拽了回来。两人像2条冻僵的死狗一样瘫在地上，陈明失禁的骚臭味让周围的乘客纷纷作呕。沈墨，你好狠！陈明牙齿打着颤，声音嘶哑。我没说话，只是坐在座位上，冷冷地俯视着他。几个乘客准备将他们拖到角落捆起来。不要碰我！林小小像是被烫到一样尖叫，拼命往陈明身后缩。明哥哥，救我！他们又要欺负我。若是之前，陈明听到这哭声必定心疼不已，立刻将他护在身后。但此刻，他却猛地甩开了林小小的手，力道之大，让林小小直接向后跌坐在地。滚开！你这个扫把星！他挣扎着爬起来，指着林小小嘶吼道：“都是你这个疯女人发骚犯贱勾引我，是你没脑子用高跟鞋砸破了窗户，我是被你蒙蔽了，我是无辜的。”整个机舱瞬间安静了一瞬，林小小坐在地上，难以置信地看着陈明。陈明说完，又跪在了我面前。我只是犯了所有男人都会犯的错，但我从来没想过伤害任何人，是他把我拖下水的。文晴，你信我，我是爱你的，都是这个贱人勾引我。他说你又老又丑，配不上我，还用我们的亲密照威胁我，让我爱他，我也是没办法啊。陈明，你不是人！陆小小的嘶吼打断了他，他直接扑了上去，长长的指甲狠狠抓向陈明的脸。陈明猝不及防，脸上瞬间出现几道血痕。你竟然敢把责任都推给我！林小小状若疯癫，一边厮打一边尖叫。是谁跟我说沈墨古板无趣，在床上像条死鱼？是谁跟我抱怨，嫌弃他流产后身体差，再也生不出孩子？要不是看在他业务能力强，能帮你往上爬，你早就把他甩了。是谁说只要他死了，他那份高额保险和买的房子就都是你的？是谁教我怎么在飞机上制造意外看起来像事故的？都是你！你还准备了2套降落伞，说用来跟我一起逃生用，现在装什么情深意重？你爱谁？你不就是图个新鲜刺激吗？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根本谁都不爱，你只爱你自己。我听完后感到浑身一震，虽然早有猜测，但亲耳听到他们前世今生的阴谋，心脏依旧像是被一只手狠狠攥住。乘客们更是哗然。我的天，原来是蓄谋杀人，太恶毒了！这对狗男女，人渣败类，等着把牢底坐穿吧！陈明又惊又怒，一边抵挡他的抓挠，一边口不择言的反驳：“你放屁！是你自己贪心，是你想上位。要不是你天天在我面前发骚，我会看上你这种货色。”林小小歇斯底里的大笑起来：“你醒醒吧！要不是看你是个机长，有点小钱，谁愿意陪你这软脚虾玩？我告诉你，我同时聊着的就有3个，你不过是其中最好骗的一个罢了。”他这话让陈明彻底失去了理智。贱人，我杀了你！他双目赤红，猛地掐住了林小小的脖子，将她死死按在舱壁上。林小小拼命挣扎，双腿乱蹬。够了！乘务长和几个男乘客立刻上前，奋力将2人拉开。林小小捂着脖子剧烈咳嗽，一边哭一边笑，她眼神涣散，显然精神已经崩溃了。几分钟后，飞机终于落地了。舱门打开的瞬间，一群荷枪实弹的特警早已等候多时。那对狗男女和那些之前围殴我的乘客都被带走了，我也被紧急赶来的医护人员抬上了担架。之后，这起事故被定为严重的航空安全事件，我被公司授予最高荣誉，媒体也将我誉为万米高空的守护神。而陈明和林小小则被送上了法庭。我以为事情能够到此为止了，可到了庭审那天，又出了变故。林小小哭得梨花带雨，将所有责任都推得一干二净。轮到陈明为自己辩护时，他也异常冷静。法官大人，事实的真相并非大家所听到的那样，这一切的罪魁祸首是沈墨。此言一出，全场哗然。我站在证人席，不敢置信地看着他。陈明没有理会旁听席的骚动，继续说道：“我跟沈墨曾经是恋人，但因为性格不合，我提出了分手。他一直无法接受，对我百般纠缠。而林小小是刚入职的实习生，我出于职责对她多有照顾。”沈墨因此产生了极大的嫉妒和怨恨。他顿了顿，看向陪审团，脸上露出悲愤的表情。这次航班，他明明是休假，却执意要跟我们同一班。在飞机上，是他破坏了应急窗户，制造了这场危机，然后嫁祸给林小小。我听了气得浑身发抖。陈明又冷笑一声：“沈墨先制造混乱，再跳出来做好人。所有人都只看到了他英勇救人的一面，又有谁亲眼看见是林小小用高跟鞋戳破了窗户？”大家面面相觑，这才意识到这个问题。当时头等舱一片混乱，乘客们都吓傻了，乘务员们在尽力安抚。的确没有任何人亲眼目睹林小小破坏窗户。
所有的指控都来自于飞机上林小小自己的哭诉。检察官立刻反驳，驾驶舱语音记录仪和飞行数据记录仪会记录下一切。然而，陈明的律师马上就递上了一份文件，经过技术部门的鉴定，本次事故中的2个黑匣子都遭到了严重的物理损坏，数据已经完全无法恢复。轰！我的脑子一片空白，黑匣子什么时候被他毁了？陈明看着我惊怒交加的样子，嘴角勾起一抹得意的笑。林小小也哭着说，法官大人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，沈姐她平时就总说很讨厌我，总是欺负我，我没想到她居然会这样子陷害我。见此情形，我叹了口气，然后缓缓地举起了自己的左手。法官大人，被告说没有证据，我有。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我的手腕上，陈明脸上的笑容也僵住了。我的律师转身面向法官，高声说道，我的当事人在每一次遇到突发情况时，都会打开手表的录制功能，方便事后复盘和报告。我看着陈明，心里暗自庆幸，重生以后我就多留了个心眼，毕竟证据总是不会嫌多的。陈明的律师一听，立刻提出反对，这可能是伪造的。法官却没有理会他，而是示意法警将手表作为新的证据呈堂，并当庭播放。不是的，这不是真的，是剪辑的，是伪造的。林小小崩溃了，她歇斯底里地尖叫着。陈明也瘫坐在被告席上，脸上血色褪尽。最终陈明被判无期徒刑，林小小也被判了20年。1年后，我给自己休了2个月的长假，坐在飞机上环游世界，看着舷窗外的云海和璀璨的阳光，心中一片宁静。前世的一切都已烟消云散，男人算什么？这片广阔无垠的蓝天才是我真正的归宿。飞机平稳地穿行在平流层，舷窗外的阳光纯净的没有一丝杂质。我靠在窗边，手里捧着一杯温热的红茶，看着云海在脚下缓缓流淌。1年了，自从那场庭审之后，我把自己的生活过得像这窗外的天空一样平静开阔，没有任何阴霾。陈明被判无期徒刑的消息传来时，我正在医院做最后一次康复检查，护士小心翼翼地观察着我的表情，生怕我会有什么过激的反应。我只是点了点头，然后在出院单上签了字。无期徒刑，这个曾经在我噩梦里出现过无数次的名字，终于被关进了高墙之内。林小小的20年，陈明的无期，法律给了他们应有的惩罚，而时间会让他们在铁窗后慢慢咀嚼自己种下的苦果。手机震动了一下，是乘务长发来的消息，沈墨，听说你又休假了，这次去哪儿？我打字回复，不知道，走到哪儿算哪儿。他发了一连串翻白眼的表情，你就浪吧。对了，公司那个年度杰出贡献奖的颁奖典礼定在下个月，你必须回来参加。看情况。什么叫看情况？你必须回来，你是主角。我笑了笑，没有回复，把手机调成了飞行模式。窗外的云层开始变得稀薄，飞机正在下降。广播里传来机长的声音，提醒大家系好安全带，准备降落。我往下看了一眼，是一片蔚蓝的海域，点缀着珍珠般的小岛。马尔代夫还真是随缘。马累机场很小，但落地签很方便。我背着简单的行李走出航站楼，热带的潮湿空气扑面而来，带着海风的咸味和鸡蛋花的甜香。码头上有无数艘多尼船在等待，船夫们用各种语言招揽着生意。我随便选了一艘看起来最破旧的，跳了上去。去哪儿？船夫用蹩脚的英语问。最近的岛。他愣了一下，然后笑着发动了引擎，船在翡翠般的海面上划出一道白色的浪花。我摘下墨镜，让海风吹乱头发。这种什么都不用想，什么都不用计划的感觉真好。船停在一个叫马夫士的居民岛，这里不像那些奢华的度假村，没有水屋，没有私人管家，只有朴素的民宿和热情过头的当地人。我找了家靠海的民宿住下，房间不大，但推开窗就是海滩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过上了真正的躺平生活。早上被海浪声叫醒，去街边的小店吃一顿辛辣的马尔代夫早餐。白天要么浮潜，要么躺在沙滩上看书。傍晚沿着海岸线散步，看落日把天空染成橘子酱的颜色。有一天，我在浮潜时遇到一个中国女孩，她看起来20出头，一个人抱着游泳圈在浅水区扑腾，被浪打得东倒西歪。需要帮忙吗？我问。她抬起头，一脸狼狈。姐，这玩意儿怎么弄啊？我买了个呼吸管，但是一低头就呛水。我帮她调整了咬嘴的位置，教她怎么用舌头控制呼吸。她学得很快，不一会儿就能把头埋进水里看鱼了。姐，你一个人来玩啊？浮潜结束后，我们在沙滩上坐着喝椰子。好酷。我朋友们都说一个人旅行太孤单了，我觉得挺好啊，想干嘛干嘛。我笑了笑，确实。我叫苏念，念书的念。她伸出手，姐你怎么称呼？沈墨。沈墨姐，明天我要去一个无人岛浮潜，船家说那边有海龟，你要不要一起？我想了想，反正也没别的事，就点了点头。第二天，我们坐着一艘小船，去了一个连名字都没有的小岛。说是岛，其实只是一片月牙形的沙洲，上面长着几棵歪斜的椰子树，周围的海水透明的像玻璃。
苏念在浅水里追鱼，我在沙滩上躺着晒太阳。半梦半醒间，我听到有人在叫海龟，海龟。我睁开眼，看见苏念兴奋地指着不远处的海面。我戴上浮潜面罩滑进水里，果然看见一只巨大的绿海龟正在啃食海草。它慢悠悠地游着，完全不理会旁边兴奋的人类。我跟着它游了一会儿，直到它潜入深海，才浮出水面换气。回到沙滩上，苏念已经兴奋得不行，太酷了！我第一次见到野生的海龟。姐，你看见了吗？看见了，它好大啊，比我还大。我被他逗笑了。傍晚回城时，船在海上遇到了暴雨，来得毫无征兆。前一秒还是晴空万里，下一秒天就黑了下来，豆大的雨点砸在脸上生疼。小船在浪里剧烈的颠簸，苏念吓得脸都白了，紧紧抓着船舷。船夫用当地话大喊着什么，我也听不懂，但看他熟练的调整方向，应该是在经验范围内。浪越来越大，一个浪头打过来，苏念没坐稳，整个人往船外翻去。我一把抓住他的手腕，用力把他拽了回来。他瘫坐在船舱里，浑身发抖。谢谢姐，坐稳，抓住这个。我把一条绳子递给他，让他固定在船上的扣环上。雨还在下，但船夫已经找到了方向，正朝着来时的方向开。我站在船头，帮他盯着前方的浪。不知道为什么，这种惊险的场面反而让我觉得平静。可能是经历过真正的生死之后，这种程度的危险已经不算什么了。1个小时后，船终于靠了岸。苏念腿软的站都站不起来，被船夫扶下船。他站在码头上，看着我，眼眶都红了。姐，你刚才太帅了，那么大的浪，你站在船头，我以为是电影里的镜头，没那么夸张。我帮他叫了一辆出租车，回去洗个热水澡，喝点姜茶，别感冒了。你呢？我走回去，不远。他点点头，上车前又回头看了我一眼。姐，明天我请你吃饭，一定要来啊。我笑了笑，挥手道别。第二天晚上，苏念真的请我吃了一顿大餐，在一家海边餐厅，点了整条的烤鱼和大盘的龙虾。姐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他一边剥虾一边问。空乘。哇，空姐，难怪你那么厉害，在飞机上救人的新闻是不是真的？我愣了一下，什么新闻？就是那个1年前有个航班出事，一个空姐救了全飞机的人。我看过那个报道，但我忘了那个空姐叫什么名字。她突然睁大眼睛，不会就是你吧？我没有回答，只是笑了笑。她尖叫起来，真的是你！天哪，我竟然跟传奇人物一起浮潜，没那么夸张。怎么没有？你知道吗？我妈看到那个新闻的时候哭了，说你太了不起了，是英雄。我不是英雄，我看着远处的海面，只是在做自己该做的事。苏念安静了一会儿，然后小声问，姐，那个报道里说是有人故意破坏窗户，是真的吗？我转过头看他，他连忙摆手，我就是好奇，你要是不想说就不说。我沉默了几秒，然后开口，是真的，有2个人想害死全飞机的人。天哪，那他们现在呢？一个无期，一个20年。苏念倒吸一口凉气，然后重重的点头，活该。吃完饭，我们在沙滩上散步，月亮很圆，把整片海面照得银光闪闪。苏念踢着水花，忽然说，姐，你知道吗？我其实不是来度假的，我是逃婚出来的。他苦笑了一下，家里给我安排了一门亲事，对方条件很好，有房有车，工作稳定，但我不喜欢他。我没说话，我爸妈说我做，说这么好的条件上哪找。可是姐，我一想到要跟一个不喜欢的人过一辈子，就觉得窒息。他低下头，所以我跑出来了。海浪声在耳边回荡，你做的对。我说。他抬起头，不喜欢的人不要勉强，日子是你自己的，不是别人的。我看着月亮，我也曾经以为自己非某个人不可，后来发现那只是把自己困住了。那姐，你现在呢？现在，我笑了笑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一个人挺好的。苏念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重重的点头，我懂了。我不知道他是不是真的懂了，但至少他笑了。2周后，我离开了马尔代夫，苏念送我到码头，抱了我一下，姐，我们加个微信吧，以后我请你吃饭。好。飞机起飞时，我看着窗外逐渐变小的岛屿，心里有一种说不出的轻松。下一站是哪里？不知道。手机里传来乘务长的消息轰炸，问我到底什么时候回去。我回复下个月。他又发了一连串的表情包，最后一条是，对了，公司新来了一批实习生，有几个特别像当年的林小小，戏多得很，你回来帮我治治他们。我看着这条消息，忍不住笑出声。林小小这个名字已经很久没有出现在我的脑海里了。1年前，他还像一根刺一样扎在我心里，每一次想起都会隐隐作痛。但现在，他只是一个名字，一个已经被时间冲淡的符号。陈明也是，我曾经以为我会恨他们一辈子，但现在才发现，恨也是需要精力的。把精力花在恨一个人身上，太浪费了。窗外的云层开始变厚，飞机遇到了一点气流，轻轻颠簸了一下。我下意识地扫了一眼周围，邻座的乘客正在睡觉，对气流毫无察觉。
过道对面的年轻妈妈在哄孩子，轻声细语，后排有人在看报纸，翻页的声音沙沙作响，一切正常。我闭上眼睛，听着飞机引擎均匀的轰鸣声，这声音曾经是我最熟悉的背景音。多少个航班，多少个日夜，我在这声音里工作，微笑，应对各种突发状况。它曾经是我生活的全部，后来变成噩梦的背景音，现在又变回了普通的白噪音。人真是奇怪的动物，什么都能习惯。飞机穿出云层，阳光重新洒进舱内，我睁开眼，看见舷窗外是一片全新的云海，白得耀眼。手机没有信号，但我还是习惯性的看了一眼时间，还有3个小时落地。我靠在椅背上，忽然想起一件事，前世我也坐过无数次的飞机，但那些飞行都是为了别人，为了工作，为了陪陈明，为了所谓的未来。我从来没有真正为自己飞过一次，现在不一样了，这趟旅程是我自己的，下一站去哪儿，待多久，全凭我高兴。这种感觉真好。飞机在云层上平稳的飞行，我闭上眼睛，听着引擎的声音，慢慢睡着了。梦里没有陈明，没有林小小，只有一片无边无际的蓝天和一只慢慢游向深海的海龟。1个月后，我回到了公司，颁奖典礼办得很隆重，在酒店的大宴会厅来了很多人，我被安排坐在第1排，旁边是公司的高层领导，乘务长坐在我后面，不停地戳我的后背。你终于回来了，晒黑了。马尔代夫好玩吗？还行，还行。你看你那张脸，笑都笑不自然。跟姐说说，遇到帅哥没？我回头看他一眼，没有。他翻个白眼，浪费。典礼开始了，先是领导讲话，然后是各种奖项。年度杰出贡献奖是最后一个，也是最重要的一个。主持人念到我的名字时，全场响起热烈的掌声。我站起来，走上台，聚光灯有点刺眼，但我还是看到了台下那些熟悉的面孔。乘务长在抹眼泪，几个年轻的同事在用力鼓掌，还有那些曾经并肩作战过的飞行员、安全员、地勤人员。我接过奖杯，站在话筒前，谢谢。我说，谢谢公司给我这个荣誉，也谢谢所有同事的支持和帮助。掌声再次响起，我顿了顿，接着说，1年前的那次事故改变了很多事情。有人问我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在那种情况下，怎么还能那么冷静？台下安静下来。其实没什么特别的，我只是在想，如果我死了，那些乘客怎么办？我的同事怎么办？我看着台下，所以不能死，就这么简单。掌声雷动，我笑了笑，退后一步，鞠躬，然后走下台。乘务长一把抱住我，沈墨，你个死丫头，说什么大实话，害我哭花了妆，妆花了更好看，滚！典礼结束后，我走出酒店，站在门口等车。初秋的夜晚已经有了凉意，风吹过来，带着一丝桂花的香气。手机响了，是苏念发来的消息，姐，我在北京找到工作了，租了房子，一个人住。下次你来北京，我请你吃饭。我打字回复，好。车来了，我拉开车门，坐进去。去哪儿？司机问。我想了想，报了一个地址，是我自己弟家，那个曾经和陈明一起住过的房子，后来被我卖掉，换了新的。新家不大，但采光很好，有一个朝南的阳台，种满了花。车在夜色中穿行，城市的灯光从窗外流过。我靠在椅背上，看着那些光点一点一点远去，忽然想起陈明在法庭上的最后一眼。他被法警带走时，回头看着我，眼神里有恨，有不甘，还有一丝我看不懂的东西。我当时在想什么？什么也没想。那个曾经让我痛苦、让我绝望、让我死过一次的人，终于变成了一个陌生的符号。他怎么样？跟我没关系了。车停在小区门口，我付了钱，下车，抬头看15楼的阳台上，我养的那盆茉莉正在开花，白色的花瓣在夜色中看不清楚，但香味飘了下来，淡淡的，很好闻。我站在楼下看了很久，然后笑了。第2天，我收到一封邮件，是公司发来的，关于一个新项目，培训新一代的应急处理专员。邮件里说，希望我能担任主培训师，把自己的经验传授给更多人。我想了想，点了回复，我愿意。窗外，一架飞机正在爬升，在蓝天中留下一道长长的白色尾迹。我看着它渐渐远去，直到消失在云层里，然后收回目光，开始回邮件。还有很多事情要做，新的故事才刚刚开始。